道绝对是女性身上最神秘的地方，它是通往幸福的入口，也是迎接新生命的红毯。阴道有很多很奇妙的属性，其中和群众幸福关系最密切的莫过于阴道的弹性。阴道如此能屈能伸，靠的是阴道底部的肌肉组织，尤其是盆底肌的强韧。但是就算你的盆底肌打遍天下无敌手，只要操劳过度都会很受伤。年龄增长、荷尔蒙失调乃至疏于锻炼，都会令阴道周围的肌肉组织变得松弛，其中又以分娩的影响为甚。这原理跟吹气球一样，没有吹大过的气球总是比吹大过的更有弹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挖掘机技术不对，如果盆底肌劳损过度，会不会对爱做的事产生不好的影响呢？阴道好比一条富有弹性的软管，只有阴道的褶皱和周围肌肉的收缩对阴茎紧紧包裹时，双方才能在性爱过程中获得高质量的感受。正因如此，当妈妈们怀孕时，肚子里的宝宝会把气球吹大，给爸爸们带来不小羞羞的困扰。但也不用担心，既然是肌肉，就能通过锻炼在一定程度上恢复弹性和力量。除了要保持日常的健身锻炼之外，我们不妨试一试一种精准锻炼女性盆底肌的哑铃。哎，你先别把那个10公斤的哑铃往里放，我说的是阴道哑铃。这是一种能够放入阴道的哑铃状重物，当放入阴道时，肌肉会自然加紧，从而达到锻炼盆底肌、提高性生活质量的目的。锻炼最好分阶段，轮流使用不同重量的哑铃，并且在专业的指导下，依照科学的方法循序进行。此外，要注意选择适合亚洲人尺寸的哑铃，轻量级的我们肯定不想跟重量级的选手过招了。但是也不要锻炼得太强哦，就算你举得再多再重，也没法靠这个参加奥运会的，不是？